Hi, I am Ted. 今天你要煮马台嘞？今天我们要煮很简单的凉拌料理。Let's cook.今天我们要做的是高粱醋凉拌小黄瓜高丽菜。首先材料有什么呢？看这边，小黄瓜我们把它切成条状，好，高丽菜把它切成粗的丝，粗哦。蒜头、姜丝、嫩姜，好，嫩姜哦。这个辣椒，好，调味料我们今天有准备是糖，来。白胡椒、麻油，好，一个很重要的这个东西，高粱醋哦，很重要哦。首先，我们要来穿上我们切好的蔬菜，小黄瓜、高丽菜，我们放在一个生锅里面。这时候你有煮好的热水，沸腾的热水，先加一点点的盐到这里面。好，加一点点的盐，热开水来了，就直接这样。好，大概这个它浸泡热水的时间大概30秒就好了，不要太久。你有闻到那个菜的味道吗？就是我们要热水把它用它那个盐把它杀青，好，我们把水沥干。OK， 我们现在就把刚刚切好的姜、蒜和辣椒放在这个，先放糖，好，盐巴，你可以用水果醋会比较甜，好，麻油，刚才加的胡椒粉，麻油。我这里喜欢用蔬菜的时候，我都会用高粱醋，而不是用水果醋，不是醋，我觉得它的味道会比较平衡一点。花椒粉，接下来我们就把手洗干净，我们就要用手去按摩它了。maybe 3 minutes， 然后我们就把它放到冰箱里面去冷藏，大概放1个小时，我们就可以吃了。这一个凉拌菜完成了！哇哦 ，so fresh！